如果没有天罡挡枪的话，胜负归谁还真没人知道。现在金牌在我黄某的手上，并非我赢了。大人为了大贤我民身威而办的这场狮王争霸，死伤这么多人，在世人面前其实我们都输。以小民之见，我们不只要练武强身以抗外敌，最重要还是功成名就。谢谢关善堂龙狮学院 B 队的关师师。